一嘛。下午的2:38，新移民在台北市的义务服务协会呢，来到大龙养护中心做义演。各个国籍，我们有我们本地的妇女，他们是内湖的同学们。那我们也有来自越南、印尼、菲律宾、泰国，还有中国大陆的新移民们。那有这么多的人，希望可以跟你们一起欢度这个快乐的周末。而且这礼拜是什么节？对，端午节。对，也希望跟大家一起欢庆端午哈。那我知道大家有一点迫不及待了，不想听我在废话了，不想听我在啰嗦了哈。那我把主持棒交给我们的老师。老师，我自己跑出来了，因为我长得太小了，所以每一次我都要争先跑出来。你看到来了30多名的新北市移民服务中心的啊，都是嫁来台湾的。我一一做介绍哦，啊，你们要仔细看哦。表演的好的时候要怎么样？拍手啊，拍手不能用嘴巴，拍手要用手，要用眼睛告诉我们你们好棒，对不对？啊，跳错怎么办？跳错也要拍手，然后还要打得更大力，因为下一次他会跳得更好，因为你们好，我们会更好啊！哎、哦，看看我们这边哦，你看，美女哦，美女哈、哦，哎，你把看过去，安尼穿吗？有没有看过他们穿过这种服装？没有哈，那我一定要好好介绍一下。这个是我们中国大陆云南或者广西的少数民族的服装。哎，你有这彝族哦，你看你微样像哦，贵州怎么微啊呢？很难写哦，那叫彝族，那是中国大陆的少数民族的舞蹈。今天我们要跳的是15、16、17、18岁姑娘，十几岁姑娘的舞哦。你们会看到他们的手哦，他就伸出来给你看，然后这样告诉你说，我到超级市场，我到传统市场去买了很多很多的漂亮的手环，所以他就摇给你看。等一下你要注意看哦，他怎么摇给你看，声音好不好听，我们一起来欣赏。赶虚归来阿哩哩。现在第一个节目是云南啊，贵州广西的那个彝族表演那个跳舞的节目。哎，因为音乐有点弱，音乐有点小声，所以谢谢大家，我们已经很努力最大声。本来3点钟的行程是花莲县长傅昆萁来台北推销大西瓜活动，因为外面下雨，电动轮椅不能出去，电动轮椅出去领到就要花个1万、1万5修，划不来，所以我们带在我们那个机构里面来啊录影这个表演的活动。广西那个少数移民的彝族啊，我大陆广西没去过，但是广东深圳常常去。环球邮报的记者燕国龙在台北的报道。